在大雨中漫步，让人神志清醒。不过等雨停之后，还是尽快把衣服烤干比较好。晴空万里，真让人心情愉快。该出发了。天气令人快慰。顺着风的方向，天地的馈赠。
学。起。可叹落叶。哎呀、焚烧吧、可别眨眼。逃、无处可逃。食言之法。剑光如我，斩尽无杂。哼！没事，速速退下。啊！居然。宣此告命，棒棒！起，踏，风共鱼行。可叹落叶飘零，可别吵。以退为进，这是叫时机不对。退下！
小伤而已。是吧？这他哈，哈哈，丹书铁器。咦，啊，居然！要更快一点吗？啊！流转不息，居然！该出发了，要更快一点吗？糟了，真名渡恶真君。该出发了。令人快慰。